欢迎收看我不喝拿铁频道。今天要来的这款游戏就是滑雪游戏。好，今天就来试玩这款美式的滑雪游戏了。运动游戏的话，在手机的 App 上面我还蛮少玩的，我比较常玩的应该都是格斗类的游戏。好，今天就来玩玩看这款滑雪游戏。那我现在看到有 Snowball 的那个滑雪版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滑雪的经验。滑雪其实是一个蛮好玩的运动，只是有点危险就是了。哦，现在可以选择一个盒子。哇，这空拍机耶，刚刚是一个空拍机的那个东西，他送一个滑板给我。好，这是算手抽了吗？不确定。好，现在拿了一个新的滑板，滑雪板，开始滑雪。OK， 现在拿到的是就是 snowball。 哇，好有那个动画的感觉哦。那就开始吧。我现在不知道怎么玩，是要移动点哦，轻滑哦，滑萤幕就可以哦。它是左右控制的，就是滑萤幕左右滑就可以了。像好像往右滑，好往左滑，有哎，哇哎，是这样玩的哦。我以为它是看着下面的，它可以转视角哎。好，现在呢，我来一个 S 型的滑，哎呦。可以旋转哎！哎呦呦，哎呦呦呦呦呦呦！我不会摔死哎！我自己记得我自己去滑雪的时候啊，可是玩的是雪橇啊，然后还蛮恐怖的，因为如果是那种下坡，终极的下坡，其实还蛮血的，超容易跌倒的。然后现在这个角色呢，蛮强的哎，都不会跌倒哎，很顺利就滑到下面了。好，这样过关了。现在我们等一下现在玩看它有几个模式哈。现在目前看到就是一个往下滑的模式。不然往上滑吗？对，反正往下滑啦。对啊，好，现在要开一个空白机给的东西的服装。他这不知道是每个人开起来都不一样，还是都一样。总之现在抽到一件蓝白色的服装，这也不太优吧？这到时候如果不小心跌倒，然后被雪埋住，没有人找到啊，因为颜色跟雪一样。至少穿个亮色一点颜色吧。像我还蛮想玩 snowball 的。那 snowboard 感觉上就是滑板，因为感觉上就是一个比较帅气的感觉。哦，来到另外一个地方，好，要开始哦。左侧抓板按钮在屏幕左侧，在空中时按不高。哦 ，OK。左侧。哦，有抓板，有哎。抓什么板？我看一下哦。哦，换画面了。哇哦，侧边的哎。哇，这款游戏我觉得蛮美的哎。白茫茫的，跳，哦，跳，再跳，跳高高，哦，跳好高哦，飞了飞了，哇，蛮帅气的，好，成功到地板了，哇，这个时候可能可以。空中一大回旋这样子，好，现在呢，业余无人机，哪有业余无人机？这无人机是不是可以帮我拍录影之类的？这无人机也太厉害了，可以跟拍、欸，所以以后都是自己一个人，就是。帅帅的玩 snowball， 然后还有帮忙，还有录影的这功能，对不对？现在叫什么？轻按可以小幅跳跃，向上扫可以大幅跳跃哦。现在上下键都哦可以耶，往下按一下，我看一下哦。哦，抓板的哦，它抓板就是上下左右跳。哎，跳要跑去哪里？哦，我翻了一圈哎，哎呦呦，差点撞到树，跳，有哎，转了一圈，我竟然还摔不死哎，这真的是顶尖的滑雪手哎，而且我都吃不到，哎呦，跳不够高，跳，好，他会换视角哎，转一圈，哇，他倒着溜也可以，他两边都可以溜哎，哦哦哦。是什么？在空中留下英姿吗？哦，有有有有，哇，超帅的啦！如果是真人的话，我完全不敢，摔死啊！
头发会被扭断。玩游戏好处就是说，你今天不用担心会受伤，基本上来讲，除非你手绕丢吧，不然应该是不会受伤啊。酷，像这种滑雪游戏真的还蛮好玩的，我把它开大声一点，就是蛮打发时间，然后就是可以让你看一下风景的，因为我们一般也不会下雪嘛，所以说玩游戏可以看到下雪画面，蛮漂亮的。装备新的滑板了，好，现在应该会准备，哎，到了吗？主画面了吗？开始滑雪。好，这款游戏的话，给喜欢运动的朋友，或者是你有些格斗游戏玩腻的话，可以玩玩看这款游戏，因为它的自由度还蛮高的，就是滑雪的自由度。我一跳，抓板，它抓板现在用意是什么？我还不知道，是做花。就是做花式这样而已吗？欸，不能往上滑，我刚想说偷偷往上滑说。我又撞到树了，跳。哦，抓板蛮帅的，滑不太好，因为我在试他的花招这样子。喂，哦，他空翻真的很帅，抓板翻，就是可以跳起来后，然后按旋转，旋转就是滑萤幕，又换方面方向哦。跳，呜！我看那什么怪姿势啊！我空拍键都跟得到、哦，太强了！喂，喂，喂，随便大回旋，喂，跳啊！啊用哎、欸，翻翻翻！哦，这是什么？哦，拍张照是不是？哦，帅哦，留下英姿了，超级无敌乱旋转 ，very good！ 哇，很有速度感。而且它的风格是我蛮喜欢的风格，就是比较有点美式画风的风格。得分，现在想玩玩看滑板游戏，因为这款是滑雪的。我原本想说它会不会有那个雪橇，就是它现在这边全部都是那个 snowboard， 就是滑雪板。哦哟，一路向下滑吗？可不可以一开始就换四点啊？我想一开始就换四点啊，那往下滑感觉会很恐怖哎、欸，吃不到。吃不到，好笑的，喂、欸、喂、欸，应该是要躲开障碍物才对。好跳，哎、欸，这算跌倒吗？他说大幅的向下跳，任何发，要平稳的落地才是算好的，对不对？好，来左右滑。喂，平移滑，好来喽，来喽，准备看我大招喽！嘿呀，两圈半，好，再来一个大招喽！往上滑，跳跃，旋转，差强人意，嘿，好要来喽，大招来喽，旋转空中螺旋桨，空中螺旋桨，好，降落完成。刚好空中螺旋桨蛮帅的，很帅气。好，差不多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界面。它的主要玩法呢，就是透过右手跟左手去滑萤幕去做一些控制跟滑行。这款游戏我个人觉得还不错啦，就是一个打发时间的好游戏。因为它是一个你平常不会看到的雪景，所以算是蛮治愈的。哎，怎么马上要开始啊？我想要等它那个，就是有没有？就是可以看它的界面，它在干嘛？运动啊，暖身。好，来喽，呜，左右滑，哎哎哎，怎么都吃不到，什么都吃不到，哎、欸，吃到了，我、啊、靠，吃不到啦！哇，这个控制其实要技术的很好，不好吃到，到时候你自己玩就知道了。喂、哎，抓一下板，出三个花式，我、啊、靠！是什么啦？喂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，有四个吗？差强人意。我刚刚没有到那个上面的翘台。来来来，好，这边是希望可以成功。嘿，嘿，嘿，几个啊？有三个花式是不是？全部乱转。嘿，嘿，嘿，哦 ，very good。好、啊，等一下最后要跳啦！空中螺旋桨，有螺旋，
将跳跃，哎、欸、没了，好，紫色的比较好看、欸，我不喜欢紫色的这个，感觉看起来有点厚重，就是没有那么好看配色。好，这样子呢可以得到一些奖励。好，大家看这款游戏就是一个很简单的游戏，就是一款运动滑雪游戏装备。它到底有没有游戏界面啊？拜托，好，应该有吧？因为通常一些游戏都要玩很多关卡以后，它才会有那个游戏界面。没有，没有游戏界面，哎、欸，就是直接让你换装，对不对？好，可以换装。它的每一个装有加一些不同能力值，交换信息才能得到。这有些是要交换信息，不知道什么滑雪板。加 0.1 好，这是我现在目前有拿到的东西。我个人是比较喜欢这一套啊，这一套比较好看。好，先用这一套吧。看，哎、欸，可以回去吗？哎、欸，好吧，只能再玩一轮了。我们再快速玩一轮。我觉得他的空拍机也太厉害吧，后面那空拍机。可我觉得你可惜的是，他的模式不能够说我看着下面滑。虽然这样就，我靠，怎么都吃不到、啊，就没有那种感觉，就是有点恐怖的感觉而已。喂，闪速，他的花招还蛮好做的、欸，就是不会说很难，就是像我刚刚滚一圈就往上滑一圈就好了。来哦 ，slow motion 哦，喂，抓个板旋转，跳跃，哎呀，平稳落地。哦，这样就拿了10000分喽。他有特技分。好，来了。我跳，空中旋转。我刚才想用直升机，哎，就是直升机就是这样子相反，然后直升机，喂，哎，这什么直升机啊？我刚才有成功一次直升机，我觉得还蛮帅的。好，空中直升机，喂，哎呀，差强人意。都不会跌倒、欸，真正滑雪没有那么简单，我都被游戏骗跟影片、电影骗了。滑雪超容易跌倒的，除非你真的是已经很职业，或者是你真的是专家，不然基本上滑雪其实还蛮容易跌倒的。刚开始要从跌倒开始学习。到底，有界面了吗？好，现在有界面了。现在它的这界面呢，有分滑雪的场地，哦。越下面是越新的关卡，然后上面是挑战的，然后有分不同的地图，我地图还蛮多的，所以这款游戏可以玩蛮久的哦。它可以打发时间啊，如果你今天在排队啊干嘛的，你可以玩个一场，速度蛮快的。然后有分竞赛、快速模式，目前要6级才能够玩到竞赛，现在不知道是不是跟真人玩，这到时候让大家去体验。如果喜欢这款游戏的话。好，今天我们就介绍到这里。喜欢这款游戏的话，可以按个喜欢；如果不喜欢这款游戏的话，可以按个不喜欢。然后呢，如果想要订阅我的频道的话，就按个订阅。这样子的话，可以常常看到一些新的游戏。然后我的游戏影片下面也有很多分类，可以去找寻你们喜欢的游戏哦。也谢谢大家收看我不喝拿铁频道，我们下个游戏见喽，拜拜。